遗精舍因果记事集身体疾病问题系列。咳嗽，终于治好了。以下为一位师姐分享，来文照灯。去年有一阵子感冒，咳嗽非常严重，总是深层咳嗽，咳时伴随特殊的气音。有一次因为我要去参加研讨会，请婆婆北上帮忙照顾孩子，她听见我的咳嗽声就说我的咳嗽声音不对，好像被什么卡到。看了好多次医生也吃药，但就是没有用，照咳不误。每天念经都很痛苦，因为念没2句就开始咳嗽，每部经文都念好久，原本10分钟可以念完的《金刚经》变成20几分才能念完。后来请示原因，得知是3位原地主菩萨的干扰，每位要念《金刚经》、药师经和地藏经3经各60部，3位要3经各180部回向给他们。我们原本是住在军方官舍，后来因为先生调到南部，搬到外面去住，佛菩萨帮忙把先生调回来，我们又搬回官舍。没想到搬回这里，我女儿每天晚上睡觉都在做噩梦，有时会哭醒，我也会全身不舒服，到近乎抓狂冲出家门，有次还因此被锁在家门外。因此刚开始得知这个开始，我有点生气，真的很不想理他们，觉得没有欠他们，为什么要念经给他们，也认为随时可以搬走，一直在找房子。可是这里房租便宜了12000，我们好不容易才请搬家公司搬回来，就这样挣扎了约1个月。念经时要一直分心来观想心轮，但实在咳得太严重，我只能妥协了。有一天我跟原地主菩萨说，我的业主菩萨都在排队，如果要我念经，请排队。我还开了自己计算机记录业主菩萨名单给他们看，告诉他们不排队不行，我不可能提前念经给他们，把排队的业主菩萨摆在一旁，毕竟我没有欠他们。然后神奇的是，我不咳了。曾经请示过为何之前住在这里没有原地主菩萨，搬去外面住1年后再搬回来却出现了。要是早知道这里有原地主菩萨，我才不要搬回来。后来请示得知他们现在才想干扰，可能因为他们真的需要帮助吧。我要念经给原地主菩萨的心意在过程中反反复复，但最终就决定念了，就当做结善缘吧。现在顺序也轮到他们了，我尽量每天都念1部经并做小回向。不过过程中我又咳了起来，第一个当然先怀疑原地主菩萨，可是请示得知是外灵干扰，处理完了，应该要不咳了，结果没有，再继续咳，再吃药也都没效，怎么这样？我只好网络请示。问题：咳嗽久不愈，看不好，请示是否有干扰？开示：外灵干扰，以现场处理。既然现在处理了，我想我的咳嗽应该快要好了吧？结果没有，又继续了。从11月到1月，都过了这么久了，就这样又看医生又吃药，再过2周受不了了，又网络请示。问题：最近记忆力很差，念了经文连记了没都记不得，一直看医生吃药，还是会喘不过气咳嗽，静坐时眼睛像被吸盘吸住，请示是否有干扰？开示：外灵干扰，以现场处理。处理完了，照道理我得好了，没有，真想哭，还在咳。好吧，
我在寝室才得知是业力干扰，前世因路见不平，用脚踹智商重、半身不遂的业主菩萨造成的，要念经文各114遍给业主菩萨。得知这个开示，我立刻跟业主菩萨忏悔，当天也马上念一部药师经，做小回向，承诺我一定会念经还他。后来就不太渴了。就这样平静了一阵子。5月时我又感冒咳嗽，看医生吃药，医生说是鼻涕倒流造成的咳嗽，要我自费用较好的药材，可是吃了1周的药后完全没改善，还转变成其他症状，总会有股气像要冲出喉咙，让我经常很咳。医生说你的身体很奇怪，每次生病治好一个症状，下次就变另一种。寝室得知是魔灵干扰，魔灵不止干扰我让我咳不停，也干扰我3岁的儿子，让他喘咳倒吐。因为第3阶段消魔灵的金刚经数为630部，我就从5月一路咳到7月，真的有够久。我老公都说你要不要去大医院检查，咳成这样，我怀疑你已经得肺炎了。但是这个咳就在我这周快要回向第3阶段消魔性时自然不见了，好棒！虽然咳嗽念经很痛苦，但是一定要快点念才可以摆脱魔灵的干扰。请有同样困扰的人务必努力精进，有健康的身体才能快点消业呀。我在消魔性后面接近最后100步时，一直不想念经，可是没念经怎么消魔灵啊？我要快点处理，于是请示佛菩萨。问题：最近1周好像有一股力量阻止我去念经，每次要念经就会改做别的事，请问是否有干扰？开示：目前被无主家神冲犯到，佛菩萨赐6道5色符及灵符，清洗净身及食用，需连续使用不可间断，可请无形离开，精神心智能逐渐恢复正常，不致再受干扰。原本不认为自己会被冲犯，因为每天都会排琉璃体和转心轮，不过因为魔灵也会干扰神通的效果，可能因此没能让外灵离开。收到这个开示，我立刻死命排琉璃、转心轮，然后找师兄姐帮我确认是否成功。幸好我成功了，无主家神也走了，能够转心轮而不用洗符咒真好，可以老实念经更好，不然我一颗心悬在那里做一堆奇怪的事，看电视，跟先生聊天，上网，甚至玩起在线游戏，还一个接一个玩，就是不念经，完全不像我，还挺奇怪的。由于有魔灵的人干扰特别多，这2个多月的过程中，我也经历了无数次，一定有超过10次，每一次跟别人讲话，胸口就像缩小被锁住一样，近乎无法呼吸，就像瞬间气喘发作，只能不停咳嗽。平常和别人对话这样就算了，在我必须开会报告和演讲时突然发作，我就只能一直咳呀咳，喘到不行。后来请示得知是外灵干扰，处理完后只有好一下下，不到半天时间又来了。算了，我也就不要挂碍了，反正别人的干扰由不得我，但要提醒自己调整心性，不要胡思乱想，才不会老是招惹外灵。不过并非所有的身体都是外在因素造成的，这部分佛菩萨也会开示。问题：感冒咳嗽看医生也吃药，但却常常突然间气喘快喘不过气，尤其念经更是，请示是否有干扰？开示：并无干扰，
系本身身体的问题。这时候就好好的看医生，按时吃药，早睡早起，健康饮食，等待身体好转吧，就别胡思乱想了。以上就是我个人咳嗽看不好的悲惨经验，希望大家不要跟我一样。如果真的遇到了，看医生也吃药，试过多次仍然不见效，请帮自己一个忙，网络请示写几行，很快就能得知原因，对症下药才能药到病除啊。最后，希望大家都能身体健康，好好念经消业，顺顺利利啊。分享结束。看完这篇感应，真觉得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而且干扰下手的地方真的都是最脆弱的地方，持续的对师姐咳嗽的问题落井下石，让师姐咳嗽一直好不了。这是干扰常用的模式，也是为什么会造成更严重的症状的原因，因为同一部位都快被不同干扰弄惨了，当然会变成更大的病变呀。再看看师姐的干扰，业障、魔性造成的外灵干扰、冲犯、原地主菩萨等，一件接着一件。还好师姐认真消业障，并且细心与相关干扰沟通，不然这些干扰一次出现，可真会让人疯狂。业障、原地主菩萨能沟通，不过魔性所造成的魔灵以及相关引来的外灵却无法沟通。他们的目的就是干扰您，让您心不静，无法专修。这部分请尽早消除，包含相关的累世习性等。这算是深植于阿赖耶识中的个人业障，您不消除，则干扰一直在，本世不除，下辈子也会干扰，躲也躲不掉。建议您如上述师姐般努力去拼完《金刚经》的经文吧。菩萨开示念诵《金刚经》，可以对治过去修偏的习气。念经时，无论过去的习气或是业障，都会对您有所干扰。面对这些干扰，最容易的就是让您退转，或让您无心诵经。在此建议您可以与几位同修道友设定回报制度，每人定好每日要完成的功课，彼此督促，透过每日或固定时段的赖或其他社群软件回报。如此除了自己的毅力，又多了彼此鼓励与督促的力量，可以让您每日定课更加确实的完成。累积一段时日后，该消除的障碍就能消掉了。就如同蔡师兄所言，神通抵不过业力，修炼遇到业障，意念会没力。老实诵经，老实念佛，最大的干扰不是外灵，是自己的业障。想要成功，要先把干扰处理掉。无论是业障、习气、原地主菩萨、祖灵、外灵、阴灵等，这些干扰源透过牟尼精舍的平台能够知道干扰来源，透过诵经与回向都能快速的弥平干扰，让人生的道路顺遂。请您务必建立深厚信心，多看几篇感应故事，并应多多流通，帮这世间终为干扰所苦的人们，为他们带来光明。若您也想要上述的感应，切记好好诵经，如同广清老和尚说的，早晚2堂课诵，若能专精，则身心渐定，智慧渐开，能成就祖师，不可忽视。观世音菩萨也是经熟课诵，再发心入厨房当饭头，知道如何将厨房的劳务化为功德之事，作为佛事的修持。否则经咒不习，一味贪着自私，不能将厨房事化为佛事功德来修持，虽煮一辈子的饭也难出头。佛经好好诵，
生活中常学习转换心念，人生自然可以渐渐快活。摩尼精舍经由南海普陀山观世音菩萨大士亲自指点，是一门实际的修行法门，借由实际解决众生累劫累世因果业障问题，治因果病，而将佛法落实到家庭生活中，普度慈航。我们不接受供养，不收钱，不推销，不强迫修行，只求能结善缘，解决您的问题。我们专解因果事件、因果问题，治因果病。无论感情、婚姻、家庭、事业、家族、身体、户籍、学业等问题，均能请示。有医生看到没医生，有神问到没神者，不妨一试。因为精舍义工分别住在不同县市，且平日各有工作，只有星期天早上才开办祭祀。现场请示台湾彰化县溪州乡朝阳村陆军路一段271号，